主料：黄油20克，老面团42克，高粉278克，水156克，蒜叶28克，核桃83克。辅料：红豆沙240克，糖17克，盐4克，酵母14勺。制作时间2小时以上。一、把除黄油盐以外的材料投入面包机，搅拌10分钟，关机，加入黄油及盐，重新开机，搅拌10分钟后加入核桃继续搅拌。二、面包机发酵结束，取出面团，排压排气，左右的向中内折入1/3，接着再从上下各折入1/3，在基础发酵30分钟。三、基础发酵结束后，将面团平均分6份，排气，滚圆，中间松弛30分钟。四、将豆沙馅分成40克每个的小圆球。五、再将面团压平，放入红豆馅，捏紧封口后，封口朝下压扁。六、食指于面团中心压下，再撒上白芝麻，最后室温发酵一小时。七、烤箱210度预热，面团放进烤箱之前面上铺上油纸，面团放进烤箱中层，上层再加盖一个烤盘，烧下火烤25分钟即可。烹饪技巧：面团基础发酵结束后，必须轻轻按压面团，排出气泡，否则面包内部组织有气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